大家好，我们今天来继续学习 Snapseed 的软件。首先点击打开照片，选择图库，选择图库，点击我们对应的相册，然后我们选择一张照片，我们选一张照片。好，我们应用一下我们所学的知识待会儿我们应用一下，点击确定按钮。我们进入了编辑界面，为了我们做演示方便一点呢，我给大家用前面所学的一些方法我们来进行重新构图。点击下面这个快速按钮，跳出工具界面，点击裁剪，然后我们拖动左上方的控制点，我们来重新构图。然后点击确定按钮。好，我们这张图就重新构建了好了，今天我们来学习它的另一个工具，叫突出细节突出细节。大家用手指点击突出细节这个区域它就会进入这个突出细节这个调整界面。大家用手指点击画面，然后往上稍稍轻轻的推动。好，大家看见没有？出来一个菜单上面写着结构和锐化。好，我们简单给大家解释一下。结构什么意思呢？因为它把它翻译成英文名字，我不知道它是什么意思翻译成中文就结构。我理解的就好比我们房子在修建房子的时候搭的那个框架。那调整这个结构，也就是说在我们的图片调整里面，它就调整这个框架，也就是说它的区域就明显的线条的地方，它进行锐化或者是进行加深使你的图片轮廓更加分明。好，我们现在把它选择到结构。好，松开手指，大家看这儿结构，然后手指滑动，点击屏幕向右滑动。好，我们多滑动一点，把数字做大一点，我们看一下效果好，我们看一下这个效果，点击右上方的这个对比按钮，我们看一下现在我点击了，这就是在原始照片呈现的效果。好，大家松开手指，再看一下它明显的这些边界线，就是清楚线条的地方更加清晰了更加清晰了，而且皮肤的质感也出来了，就是材质材料，比如说陶土的这种质感也出来了。这就是在结构。好，我们手指点击屏幕向左滑动，减小它我们减小它减小为0就是回到你原始。
好，我们再来看，点击屏幕往上推动，往上推动，大家会看到什么？有个锐化。好，松开手指，它锐化呢，给大家解释，它就是说把整个图像的变得更加清晰明亮一点啊，就比较通透锐化，而且画面的质感啊，就材质的质感也会突出。但是呢，它不针对什么，针对这明显的边界线，它是针对什么？整个画面啊，是针对整个画面来产生效果的啊。同样的，我们点击屏幕往右边拖动，好，我们可以把数字先做大一点啊，大家看见没有啊？明显的啊，图片明显的就材质啊，陶土的材质质感全部出来了，很颗粒的灰尘也在上面表现出来了。好，我们同样的点击右上方的对比按钮，好，这是原图的啊，原图的效果，啊，这些不是很清楚，但是当你松开手的时候，我们再看，是吧？明显的啊，就更好。然后再结合啊，我们现在再把这个点击屏幕往下拖动，啊，我们再给结构调整一点啊，结构的细节再突出一点啊。点击画面向右滑动啊，向右滑动，我们把那个调整值做大一点，我们看一下它的变化啊，这样大家才有视觉上才有印象。大家看啊，明显的啊，看轮廓，各种轮廓线很细微的地方它都展现出来了。这款软件的强大之处就在这里。好，再来看，我们点击右上方的对比，看一下啊，相当于你精准对焦了啊，相当于在精准的对焦这样就让你的手机的作品啊图片更加富有质感，好，如果调整完毕了，我们点击确定按钮，点击保存啊，当保存变成灰色的时候，就说明这张照片点击成功了啊，好，我们这一讲就到这里。